nostalgia de sol, como una devoción de mismo destino. De nostalgia de sol, como una devoción de mismo destino. Ya no los quiere, los juntan esta maravilla. Bailemos con la de sol. 周深到底会多少种语言？呼んでいる胸のどこかを。大家好，欢迎来到八卦娱乐圈。近日，歌手周深再次凭借其出众的语言天赋与歌唱实力，引发娱乐圈和粉丝的强烈关注。由周深演绎的《中拉》主题曲《太阳升起》的舞蹈中文版和西班牙语版双双上线，瞬间占据各大音乐平台和热搜榜单，成为舆论热点。尤其是西语版的发布，让许多网友为周深的语言能力和多才多艺感到震撼，纷纷赞叹标准的西班牙语发音超越专业。而这首歌曲也代表着中拉两地文化的融合，以音乐为桥梁推动国际合作与交流。太阳升起的舞蹈是国务院策划的中拉命运共同体主题曲，周深用温柔清亮的嗓音赋予了这首歌曲深情与力量。这次周深不仅演唱了中文版，还大胆挑战了西班牙语版本。这一跨语言的尝试非但没有任何违和，反而使他对西班牙语的掌控力和音乐表现力再次获得高度评价。单舌音、节奏控制、字正腔圆的发音，甚至达到了专业水准，让网友们大呼周深简直像一个西语专业的歌手。有粉丝在评论中提到，周深早在歌曲制作前特意加强了西班牙语的学习，从最初的发音到语法的精确把握，可谓下足了功夫。他的认真态度和高标准的完成度赢得了无数观众的敬佩。更有语言专家称，周深的西语发音几乎没有生涩的痕迹，标准程度甚至超过80%的专业学习者，是真正将语言与艺术完美融合。回顾周深的音乐历程，他的多语言能力早已小有名气。周深大学时期的九语版《Let It Go》填词演唱就已经让歌迷感到惊艳。在创造营2021舞台上，他用中、英、日、泰、乌克兰六种语言唱跳全开的场面令人印象深刻。这次周深在《太阳升起》的舞蹈中的西语发音更是精益求精，再一次展现了他在语言方面的极高天赋，让人不禁感叹他是怎么做到的。随着歌曲的发布，周深再度获得语言小天才的美誉，掀起了一波周深多语言演唱回忆杀。不少粉丝重温了他的过往演出，感动之余更为他的成长与进步而骄傲。作为中拉命运共同体的主题曲，《太阳升起》的舞蹈承载了促进中拉文化交流、深化国际友谊的美好寓意。周深在这首歌中不仅唱出了歌词的温暖、激昂，也通过其独特的嗓音，让听众感受到一种共鸣和连接。这首歌曲的双语版本发布后，迅速受到了中拉两地观众的喜爱，西语版更是在南美和西班牙听众中获得热烈反响。许多歌迷表示，周深的声音在歌曲中仿佛有了语言的穿透力，能够轻易打动不同国家、不同文化的听众。周深的表现无疑加速了他的国际化进程。近年来，周深凭借出色的音乐表现和多样化的风格，逐渐获得了国际舞台的认可。无论是歌曲的情感表达，还是语言的纯熟掌握，他在国际舞台上都有助过人的优势。周深在接受采访时表示，音乐是无国界的，语言也是相通的。他希望用音乐作为桥梁，为中拉人民带去更丰富的情感交流。歌曲上线后，网友们纷纷在热搜下留言，表达对周深新歌的喜爱和对其语言天赋的赞赏。周深真是为音乐而生的学习与果然不是白学的，他真的是唱什么像什么的天才歌手。类似的评论在社交媒体上不断涌现，尤其是西语版中，他清晰的发音与充满力量的演绎，不仅让观众听得热血沸腾，更让大家对周深的多才多艺感到由衷钦佩。许多网友还幽默地将周深称为会多国语言的音乐使者，认为他是中国音乐走向世界的绝佳代表。周深的粉丝们调侃道，悠悠又是被周深语言天赋震惊的一天。更有网友将这首歌作为循环曲目，直呼周深的声音就是有一种魔力，听住他唱歌心情都好了。一时间，这首双语主题曲不仅成为中拉文化交流的桥梁，也成为了许多听众心中一份独特的情感体验。
从旧语版 Let It Go 到如今的西语版《太阳升起》的舞蹈，周深的语言学习与演唱技巧逐渐打破了国界的限制，展现出其音乐之路的国际化视野。此次双语版歌曲的发布无疑是他在音乐领域的又一高光时刻，证明了他具备成为国际化歌手的潜力。周深的粉丝们也表示，无论未来他还将挑战哪些语言，演唱何种风格的歌曲，他们都会一如既往的支持。周深的这份努力和不断突破自我的精神，或许正是他能够在音乐道路上屡屡成功的秘诀。正如他自己所说，歌唱是我与世界沟通的方式，我没有理由期待在未来的国际舞台上，周深会为全球歌迷带来更多惊喜，用他的音乐唱响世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喜欢的点赞留言加关注，我们下期再见。